假的。唉，这神奇宝贝也长重了。你们在干嘛？谁叫你爱用了海涛法师？我要跟你分手。好了，我跟他其实真的假的。唉，这女朋友业障重啊。Siri， 我男朋友跟我分手了，我很难过。假的，你根本就没有男朋友，你醒醒吧。